华仔今天运气可太好了，他不过是在酒吧里喝点小酒，便触发了艳遇技能。更让他狂喜的是，这个和他一夜情的女人还是某房产公司的经理。得知华仔是个无业游民，富婆立马拨通公司电话。他肯能干的。好啊，我就要找你啊。富婆的话没错，华仔的确是个精明能干的小伙，凭借着情人的关系网，他很快在公司站稳脚跟，从以前的落魄打工仔摇身一变成了众人争相拍马的大红人。 华仔每天的工作便是上班划水摸鱼，下班时便偷看富婆眼色。如果后者有需求，晚上他就必须卯足气力为对方加班。那么现在问题来了，这样的富婆你们能接受吗？如此日子持续了数月，单纯的华仔以为富婆已被拿捏，他之后的职业之路会一片晴朗。然而女人其实早对他的招式心生厌倦，一次宴会上，富婆为了尝试新花样找了两家洋车驾驶，这一幕被华仔撞见，他的心中五味杂陈。 看来依靠女人始终不是长久之计。醒悟后的华仔趁着富婆对他还有余温，开始努力学习，打算凭真本事闯出另外一条路。结果这家伙的业务能力还真是天赋异禀，几次交易都替公司赢得巨大利益。董事长将他连升几级提拔成了副经理。俗话说得好，努力的男人最有魅力。眼见华仔如此上进，富婆眼中再次闪现光芒。他化作小鸟依偎在其身边，想挽回这段感情。可惜华仔早已心如铁石，和眼前女人玩玩游戏倒还可以，谈真感情却大可不必。 活了小30年，自幼父母双亡的他始终没有感情归属，恰逢大时代来临，每个人脸上都写满了惆怅，身边人尽是表面不一，无亲无故的华仔虽然事业成功，却感受不到一点快乐。一次工地视察时，他不幸摔伤了脚跟，看门的保安虎伯见状将其扶到棚内治疗，老人拿出药酒喷在脚上，再使劲按摩，疼痛感让华仔冷汗直流，他的跟班小弟看不过眼，怒斥虎伯的中医手段不管用。 说着就想扶华仔去看西医。这时华仔感到脚跟不再疼痛，便让小弟先走。我最讨厌这种崇洋的人，有中医不信西医。虎伯是一退伍老兵，曾打过军阀，参加过抗日和内战。无奈世代更替，昔日英雄现在却只能在工地上当一保安。华仔在公司上班这么久，遇到的都是表面一套背地一套的双面人，和心直口快的虎伯相处让他非常舒服。一个是有钱没有幸福感的年轻人，一个是失意的老兵。两人相见恨晚，经常把酒言欢。 一天晚上，华仔带着新买的好酒相与虎伯共舞。忽然，一小偷模样的人从眼前冲出，两人联手将其打晕抓到。仔细一看，竟是一俊俏的小姑娘。等女人醒来时，已打听，才知是从对岸偷渡而来，且和虎伯同一老家的大陆人。现在处于特殊时段，像小姑娘这种人是越来越多。生性善良的虎伯将对方收作干女儿。 空闲时间便听小红讲述家乡故事，趁此机会了解他已经不能再回的老家面貌。哎呀，这么大的事你都不知道啊！日本鬼子修改教科书啊，他把以前的侵略改成进入。所以说你们这些香港人呐、啊，就知道赚钱，国家大事都不管了。这有什么了不起呢？只是改改教科书嘛，又不是再来进入，有什么关系？哎，一张回去好好的看看香港人。 我告诉你啊，这两天呐，抵制日货啊，你可别让我看着你买日本货啊！你平常吃的那些即食面都是日本出的，要不要吐出来？啊！你这个小鬼，吃你买给我的，我怎么知道？呸！这个名叫虎伯的老人是一名退伍老兵，他曾打过军阀，打过鬼子，参过内战。退伍后颠沛流离数十年，来到香港当起了保安。然而无论时代怎么更替，他的爱国之心始终没有变化。就在不久前，他救下一名偷渡而来的小姑娘，将其收作干女儿。 自己没空的时候，就让好友华仔替他照顾。经过聊天，华仔得知女人名叫小红，后者父母被那啥双双去世，女人身世悲惨，和华仔乃是一路人。所谓同是天涯沦落人，两人简单聊过，便互生情愫。然而小红比华仔好一点的是，她还有亲人尚存于香港，这也是她豁出性命来到此地的原因。华仔利用关系网很快查到小红表舅的地址，可惜老人见到小红时却显得没那么高兴。 想着本就清贫的家里又要多一张嘴吃饭，老人眼中反而带有一丝嫌弃。与之相反的是，老人的妻子，他见小红远道而来，非常开心，说罢就要收留对方当女儿对待。见小红有了归属，华仔也算放下了心。几天接触下来，表舅一家对小红还算不错，两老人有一智障儿子，舅娘和表舅拜托小红，他俩不再支持多生照顾下表哥。短暂相处下来，小红和表哥渐渐熟络，经常玩在一块。 然而好景不长，原来舅娘之所以接纳小红，并不是出于亲戚关系，而是为了让她当儿媳好传宗接代。得知真相的小红被吓得花容失色，她拔腿想跑，却以为是以往。两个老人联手将她绑在床上，然后让儿子进屋强行洞房。关上门后，表哥露出憨厚笑容，他根本不想什么洞房，而是想与妹妹玩之前的游戏。见小红面露厌恶，表哥心生疑惑，一打听才得知父母是在做坏事，随即拿刀解开了表妹的绳子。嗯，好人，好人。
三个坏人跟一个女人。逃离之前，表哥将家中鸡蛋送给小红，算是大哥对妹妹的最后一点帮助。小红见状心生感激，吻了一下表哥后才缓缓离去。这一下可把表哥整高兴了，他冲进鸡圈将门打开，索性将所有家禽全部放了出去。这边小红回到干爹虎伯的住所，将遭遇讲给老人与华仔。虎伯听后勃然大怒，称要是换作以前，定会将小红表舅两夫妻直接枪毙。失去了表舅，小红无家可归，没有亲人签字，他甚至连身份证都办不到，这样根本没法在香港立足。如果回到老家，等待他的也是被那啥的下场。虎伯可怜小红的遭遇，望着天空发出怒吼：你有没有长眼？连这么一个好好的女孩子你都要折磨她，我们这辈子你折磨的还不够啊？打军阀，打日本鬼子，打内战，到底还有完没有啊？见小红如此悲惨，华仔决定帮下对方，他重回富婆怀抱，利用对方关系网替小红做了一张假证，只要移民局不亲自上门调查，小红便可以出入香港任何一个地方。有了这玩意儿，小红算是在香港扎住了根。她住在虎伯租房，两妇女没事就跳起家乡舞，唱起家乡歌，俨然一副普通农家妇女聚会的模样。而数月相处下来，华仔和小红的感情也渐渐升温。此刻华仔的心里早已没了富婆，他决定跟对方划清界限。这个被富婆包养的小白脸翅膀硬了，面对女人上车的要求，他硬气地说道：晚上到我家来。我想少做一次狗，做回自己。华仔之所以拒绝富婆，是因为他收获了真正的爱情。为了不继续沉迷肮脏的上层土壤，他辞去了靠富婆才得到的好工作，准备迎接新的生活。然而此事不幸的事却发生了。一天晚上，虎伯正与小红唱歌跳舞庆祝新年，忽然移民局的人到访，不用想也知道他们是冲着小红而来。虎伯为了掩护干女儿逃走，使出浑身气力拦下众人，结果出了意外，老人因情绪激动导致心脏病发，当场去世。此时不知情的小红已从后门逃走。几天后的火葬场内，华仔替虎伯办完了焚烧手续，这个颠沛流离了大半辈子的冷冰，没想到会以这样的方式告别人间。但从另一方面来说，这种结局可能对他来说反而是种解脱。唯一让老人放不下的只能是干女儿小红。门外富婆撑伞等候华仔，昨日正是他通风报信了移民局才造成如今局面。原来富婆早就知道小红的存在，他将与华仔关系破裂的原因怪在这个女人身上，才有了现在的悲剧发生。富婆对虎伯的死过意不去，想要道歉，结果得到的是华仔无情的耳光。他俩的关系到这也算是彻底结束。几天寻觅下来，华仔不见小红踪影，思考后来到对方表舅家附近蹲守，果然在夜晚等来了小红。后者无路可去，想从了表舅的心愿嫁给表哥一次苟活余生。华仔将其拦下，称自己无论如何都要保护他，既然香港留不下，两人便打算去往国外。拿出余下所有钱，他们找到黑市买了偷渡越南的船票。走之前，两人将虎伯的骨灰安葬在了山顶，在这里可以望到对岸，那里是虎伯和小红因各种原因回不去的家乡，也是他们梦寐以求想要回去的地方。安置好虎伯后，两人情绪上来一夜春宵。可等到华仔醒来之时，小红已然不见，只留下一幅画和一封书信。原来是小红不愿担的华仔，选择背着他擅自离去。让华仔想不到的是，小红去的不是越南，而是对岸老家。他在信中的解释是这样的：原谅我不辞而别，能够生活在自由的土地上，是我千辛万苦跑出来的目的，所以我不愿意再去做一个无国籍的流亡者。爸爸说，命运是掌握在自己的手里，你已经为我牺牲太多了，我不想拖累你，决定自己去奋斗。我深信，只要坚持到最后，胜利是属于我的。到那个时候，我会再来找你。婷婷。